大家好，我是可可酒精。大家好，我是可可酒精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可可酒精。可妹，我们将来试测是全家四款全新升级的饭团。除此之外，我还要教大家三种超特别的饭团吃法。哇，各位珍藏。第一个，我们来试吃的是明太子龙虾风味饭团。其实上次我们吃那个全家的三明治，我就觉得他们的龙虾沙拉很好吃。嗯，这一次全新升级就是把料变更多了，都快卖出来了。我觉得这个料真的非常的棒。第一个明太子龙虾风味饭团。喂喂，我的猪。料超多的，而且它的比例，我觉得料已经快要胜过饭了。你看，超多的，一比一。那有明太子，又有龙虾，感觉就很豪华。我们来吃看，加饭加饭啊！你吃看，我觉得它的这个明太子龙虾很浓郁耶，不会说太硬，因为我觉得放冰箱不是都会变得很硬吗？我觉得大家买了要赶快吃，然后尽量不要冰自己家里冰箱，因为家里的冰箱好像都比较冷，所以你们直接从便利商店直接吃是最好吃的。我觉得这很清爽，我还蛮喜欢的。没有方便。接下来我们来试吃的是寿喜烧牛肉，哒啦！第二个寿喜烧牛肉饭团，害羞，看寿喜烧牛肉的量。哇、哦肉超多的，吃饱了，超多的。那寿喜烧牛肉它应该都会甜甜的，我很期待。好香，它的肉有入味，而且吃得到洋葱一根一根的感觉，我觉得口感还不错。它很多味道，很多味道，有层次，有层次。对，有那个寿喜烧酱跟那个肉的搭配，我觉得口感不错，而且我觉得它很饱足。它很适合当早餐跟午餐或晚餐，因为有肉啊，你不觉得吗？你不觉得沙拉就比较清爽，或者是早午，然后那种有肉的就可以当晚餐。而且你可以看到它洋葱跟牛肉的搭配真的很棒哎，它洋葱好多哦，酱油味也很香。我觉得喜欢吃寿喜烧的可以试看这个，饱足感又十足。那接下来是鲔鱼饭团，鲔鱼饭团。鲔鱼的量其实也蛮多的。鲔鱼沙拉通常都会加美乃滋，可是它的美乃滋量不会过多，如果过多的话会变得有点油腻。它有洋葱，然后它的洋葱跟寿喜烧那款不同的地方是，寿喜烧它比较是长条，很明显的甜洋葱，然后这个是小块小块的，就有比较凉拌沙拉感觉。那鲔鱼的味道还是很浓郁，不会因为洋葱就抢走那味道，我觉得还不错，还蛮清爽的。接下来是肉松饭团，万年款，肉松饭团。咦、超多的，好棒哦，而且好香哦。肉松是价格最低的，而且我很喜欢肉松，因为会甜甜的。他们全家这次主打肉松是会有那个酥香感，我觉得有做到，而且它猪肉香有出来，肉松多就是好吃。你为什么要拿着我的小猪？他也喜欢，而且我觉得肉松一定要是猪肉松，我觉得这很 OK。他头晕了。那吃完这四款饭团，最喜欢哪个口味？肉松。我觉得那个龙虾的那个也不错，明太子龙虾，因为它很浓郁。然后最主要是这次的料真的很多，然后饭团的口感也真的蛮棒的。那我们现在来分享大家三个超特别的饭团吃法。哪三个？噔噔。你以为饭团只能步骤一二三吞下肚吗？它还能。第一个是我们的寿喜烧牛肉饭团配我们的味噌汤，只要把寿喜烧牛肉饭团丢进味噌汤里面，然后把它搅一搅，这样就变成味噌牛肉汤泡饭。那因为其实寿喜烧牛肉饭团我觉得加热吃更好吃，然后我觉得搭配这个汤也蛮不错。那大家也可以拌一些玉米浓汤啊，你觉得如何？它牛肉的香味更出来，更出来吗？我想吃吃看，等一下，我也要吃。超搭的哎、欸！你们可以试试看，外面有杯装味噌汤可以买，所以其实算蛮方便的。如果是外面杯装的味噌汤，你就直接把饭团丢进去一起煮就好了。这牛肉好香哦，很香对不对？好吃。第二个是我们辣泡面拌我们的明太子龙虾风味饭团，如果你吃辣泡面吃一次就发现饱足感不够，就加一个饭团吧。那饭团上面你可以铺一层 cheese， 然后微波加热一下下，差不多10秒20秒拉为龙，然后再把它拌在一起，这是韩国很夯的一个吃法哦。长官，饭团冷掉了，然后把它搅拌搅拌，然后辣泡面里面还可以留一点点的汤汁，这样会更好搅拌。
我姐姐在教我怎么搅拌耶。对，就这样子。开心。听说口感会很棒，而且其实加起司辣泡面就不会那么辣。快把我的手拧断了。好接着大头，然后拌一拌就可以吃喽。你们看这个龙虾肉，哇，看起来更丰富，好吃哎，大头。那这一款啊，看你要搭鲔鱼或者是明太子龙虾沙拉，我觉得都 OK。然后我觉得明太子龙虾沙拉，我自己又更喜欢吃这个，我就感觉大家懂的。辣辣哦！哎、欸，可是好吃哎，有辣饭团的感觉。我为什么要三个破音？我觉得辣饭团好吃哎，就单纯它的面我可能没那么喜欢，可是配上饭的口感，我觉得很棒，加起司更可怕。龙虾风味沙拉它就会有点综合掉辣度，然后配上起司就不会那么过辣，然后那样饭团加面搭在一起，好吃。第三种做法就是选一款你喜欢的饭团，然后把它打开。打开之后选一个平面，把它凹一个洞进去。没有错，好，你有没有看到现在这个样子就是一颗爱心，没有错，就把它献给你喜欢的人吧。好像爆屁眼菊花、哦、什么爆屁眼，这样很可爱耶，有爱心的感觉，有没有？这样就是一个漂亮的爱心，情人节就直接送这个，多方便啊，我的一颗心啊，看光了。那以上就是三款特殊吃法教学，你最喜欢哪一种？我觉得都很棒，没错，像我的爱心就很棒。除了最后一个之外，欸、我觉得那两种都，我觉得超级好吃、欸。没错，我整个比我想象中的还好吃、欸。好吃，你们也可以试试看。那大家也可以留言告诉我说有什么特殊吃法是我不知道的，或者是我这样教学完最想要尝试哪一种做法呢？希望喜欢这部影片，喜欢请记得下，我喜欢，大家也要记得订阅可九九 YouTube 频道，旁边小铃铛也要记得打开，这样有新影片的时候才会叮咚。可搜寻可点击给我一个赞，哎，记得可以 follow 我们呢。那我们下次见到，拜拜。嘿嘿，按下喜欢了吗？接下来还有花絮哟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厌弃可爱的姐姐？你哪里可爱？